你知道这只猫在等什么吗？它在等跳圈圈。来，跳圈圈。一学就会跳圈圈教学。一、引导过矮圈，过去就给奖励。二、把圈圈拉高一点点，再拉高一点点。或是用小椅子让它习惯高度。五、继续习惯手势跟声音，别忘了每次成功都要赞美。修成正果之后，可以用手代替圈圈。用手，那用脚可以吗？当然用脚也可以。别吝啬说出它有多棒。没有圈圈也可以跳，因为它知道这个手势代表跳。祝你跟猫也能有愉快的跳圈圈回忆。棒的，它超爱跳圈圈的。再一个，这边来跳圈圈。哎，跳圈圈，好棒！哪边有马戏团可以报名？